梦境次元集体潜意识。佛经里面说到33天，每一天的时间都不相同。为什么如此呢？因为在整个次元里面的振动频率越快，那一个层次的时间相对的延伸，灵体的振动频率愈快，时间就无限的延伸，甚至不存在。不过这么多次元来讲，或许你们不能了解，你们可以看看同样是在地球上的生物就好。一些小昆虫，它们的一天可能只是人类第几秒，它们的一生只不过是人类的一天。可是人类的一天就等于它的70年，它可以在人类的一天当中出生，娶妻生子，建立自己的王国，然后死亡。有些动物，它的一生只是人类的20年，可是它这20年当中却感受了它70年之间的充实性。还有一点值得注意的就是，无论是人或者动物或者昆虫，它的一生到底是时间的多久，在它一生当中的心跳次数差不多都相同。讲得简单一点就是，比如人70年跳7000下的心跳，当然这只是比喻一下。那这一个昆虫，它一天当中也跳7000个心跳，动物20年当中跳7000个心跳，无论在人类的时间来讲是多久，但是在它个体感受的一生时间却是一样的。所以有的梦只是一个梦，回来的时候却发现已经数十年数百年过去了，这是因为他到的次元是振动频率很高的次元，所以在那一个次元当中只是一下子，回来这里却是数十年数百年了。那为什么南柯一梦黄粱一梦会在一瞬间就度过一生呢？如果知道南柯梦他的后来结局，就是这个人梦完他的一生以后醒过来，觉得奇怪，为什么自己能够就这样度过一生呢？结果竟然只是一梦而已。他就看看他本来躺在一棵大树下在睡觉枕住的一根木头，他把它掀起来，底下是密密麻麻的蚂蚁，那些蚂蚁所建筑出来世界通道，就跟他梦中的街道城市方向都一样，也就是他即游到一个振动频率低的世界次元去，经历了他的一生来体悟到人生的无常，所以他能够在人间的短短一瞬间度过了一生。说不定等到你们死的那一天，你会发现你梦醒了，不知道又在哪一个地方，但是在这一个梦一个梦当中，你有自觉自主的能力吗？面对梦中的时间这个问题，虽然在目前人类的认知当中没有办法超越光速，可是并不是不可能超越光速的。如果你了解到虫洞的原理，你就知道因果现象并不是唯一的定律，意思就是说，在超越光速的当中，超越时空的当中，你有可能回到过去，这在因果现象上是不可能发生的。但是实际上时间并不存在，过去现在未来都在永恒的现在存在着。比如说你做了一个梦，梦中100年1000年过去了，可是等你醒过来，梦中的时间跟你的本体根本没有关联。人一直在寻找怎么超越时空，怎么进入其他次元，其实你们可以用了解这其中的定理来做一番的突破。二次元的生物没有办法吃东西，为什么呢？二次元就是只有平面而已，一个平面的东西只要再两端开口做一个通道，是不是它这一个个体就会变成两边了呢？为什么三次元的生物可以吃东西？因为它有立体，所以它不会因为两端处的开口通道而分裂为两边。那四次元的生物则是透视的，立体的东西只要看到这一面就看不到另一面，立体的东西必定有所阻碍，看得到外面就看不到里面。第四次元就不是如此，它是有一种透视的方法。你看一个人，虽然他是左面面对着你，但是如果你在四次元当中，你就也看得到他的右边。只要有一个体在你面前浮现，你就能够看到他的全体。这样的原理意义是越高次元限制越少，越高次元突破更多。以人类的认知无法了解到底宇宙间存在多少次元，但是修道人可以理解人要直接面对天面对神当中的关卡有多少。
那就有多少次元，一个关卡就是一个次元，因为一个次元增加一个限制，提升一个次元减少一个限制。像世间上也有神通的人，他能够看到不是他眼睛所能看到距离的东西，他能够听到不是他耳朵所能听到距离的东西。在60的突破下，他就提升了一个次元。但是修道人要追求限制越少，突破更多，是用科学家一样的方式利用机器来达到的吗？是像一般没有明了天命正法的修行者一样利用练神通的方式达到的吗？这些方法虽然可以一步步地突破次元的限制与障碍，但到最后自信上的障碍如果没有突破的话，它还是有不能够突破的次元。人其实就生活在多重次元当中，多重障碍当中，但是你如何从自心里面去一一的突破？梦的世界已经不在肉体当中，又是另一个次元，潜意识的世界又脱离了60，不受到眼耳鼻舌身意的限制，这又是另一个次元。修道人要突破，看要看别人看不到的地方，并不是说用神通来看别人看不到，千里外的一颗石头我看得到就代表我在修道，不是如此，而是别人看不到眼前的盲点，你看得到，这才是一种突破。如果让你有天眼通而心不清净的话，鬼在那里走来走去，有的有头的，有的没有头的，你敢走吗？你看到人家看不到的真的很好吗？今天似乎讲梦讲比较多，对潜意识讲的比较少，因为讲潜意识可能大家又会像昨天一样有点不得其门而入了。不过由梦当中大家有没有比较了解潜意识了呢？刚才有提到说集体潜意识对不对呢？那个人意识在不在集体潜意识当中？集体潜意识难道就只有理念的潜意识，以及是理想潜意识就没有欲望潜意识吗？凡是关于我的我就会去注重，但是这个我放在哪里？故我有所谓个人自我、家庭自我、国族自我及本能超我，意思是我的家庭、我的国家、我的本身、我的个人及我与宇宙共通之本能意识。你投入在哪一个层次，你就进入了哪一层次的集体潜意识。自我有与自我相处之潜意识，家人有相处共通之潜意识，国家有民族文化共通之潜意识。这所有潜意识所形成的，造成我的个性、我的家庭、我的国家，换句话说是原我造就了现在的我，家庭培育了现在的我，国家生长了现在的我。而这所有潜意识当中，又受主于宇宙意识及道之力量性之本体。若一个国家的集体潜意识欲望败坏居多，这个国家就会注定衰颓的命运，家庭个人亦然。唯有你进入宇宙意识，唤醒本有能量，你才能改变任何一层次的集体潜意识。故孟子曰，从其大体为大人，从其小体为小人。若是只执着于个人自我、家庭自我一小人而已矣，虽投入于国族自我，若还划清民族界限、肤色观念，亦不能进入超然本我之体。所以说修道不离开我，因为这个世界、这个道场是每个我所组成端，看你所修的是大我还是小我，就决定了你改变这世界与道场的力量。你看某某人跟我没关系，其实不是真的跟我没关系，是跟你现在已经经过污染、扭曲变化过的我没关系，但是跟真正的本我有关系，宇宙的一切也是如此。所以修道人为什么说天地众生遭劫会跟我有关系？因为以大我而言有关系，以小我而言，如果它是发生在别的国家、别的家庭、别的人，这就跟小我扯不上关系了。所以你们就要进入到大我的境界，才有办法扭转这个局面，才有办法产生改变天地的力量，这样明白吗？自我有与自我相处之潜意识，你们知道这句话的意思吗？怎么说来，当你自己心情沮丧的时候，你是不是能预测你下一步可能会怎样做？譬如当我心情沮丧的时候，可能会弹几首歌来唱唱，
这是不是自我的潜意识告诉你们要借此来抒发你自己的情绪？当我想去学一样东西，结果我因为某种情形的阻碍而不能学它，我便想起了上一次音乐课的时候，一个音节发不好，被老师臭骂了一顿，产生了负面情绪。这是不是你自我和自我相处的模式？这叫做自我和自我相处的潜意识。至于家庭有相处共通之潜意识，就是我的老爸是个酒鬼，每天回来要是心情不好一定会打妈妈。这是不是你已经习惯了爸爸与家人的相处潜意识？你自然面对爸爸的时候会有一种畏惧退缩的感觉，这就是你与